大家好，欢迎来到沉香醉梦，关注身心健康，创造美好生活。我是小梦，我穿成了小说里的贫穷路人甲。当我看到女主扔了恶毒男配送的银行卡，呵斥他：“我不需要你的施舍。”男主还附和：“别瞧不起我们，莫欺少年穷。”我立马捡起了那张银行卡，我需要。大少爷，来施舍我吧，来看不起我吧。男女主一脸懵逼。恶毒男配头一点，从此以后我成了他的小跟班，走上人生巅峰之路。大学报到那天，校门口围了一大群人，我挤进去一看，就看到了这个世界的男女主和恶毒男配。只见恶毒男配给贫穷女主塞了一张银行卡，女主丢了，一脸厌恶地呵斥他：“周野，我不需要你的施舍。”衣着朴素的男主点点头附和：“别瞧不起我们，赶紧拿着你的臭钱滚吧。”恶毒男配周野脸色难看，一时有些下不了台。我看着地上那张银行卡，眼睛一亮，没记错的话，里面足足有50,000。我立马冲过去，捡起了那张银行卡，一脸诚恳地看着周野：“我需要。”大少爷，来施舍我吧，来看不起我吧。男女主一脸懵逼。周野有了台阶下，面色稍缓，摆摆手：“送你了。”男主有些可惜地看了眼那张银行卡，又狠狠地瞪了我一眼。要知道书中贫穷男女主面对恶毒男配的讨好会百般拒绝，一副很有骨气的样子，到最后都会勉为其难地接受。这次被我截胡了，可不得恨上我了。我当没看见，发自内心地夸赞周野：“大少爷，你可真是个大好人。”“你很缺钱。”我点点头。周野随手又塞给了我一个礼盒，里面是一把崭新的车钥匙。把我的行李拿到宿舍，他指了指停在校门口的那辆新车：“这辆车就是你的了。”男主的脸色更难看了。一般情况下，恶毒男配在讨好女主的同时，还会讨好身为女主竹马的男主，这原本是该属于男主的。没问题，我拿起周野的行李就往宿舍走去。我会做出这样的举动，倒不是我脸皮厚，实在是我太穷了。5年前我出了一场车祸，成了这本书的贫穷路人甲。有多穷呢？我在家住的是茅草房，穿的是别人不要的破衣服，一年到头也吃不到几餐肉。要不是我学习成绩好，学费全免，年年能拿奖学金，我那爱赌的老爸早就让我辍学打工去了。高考结束后，我爸就要绑着我入赘给隔壁村的老富婆换钱，我连忙拿着大学的录取通知书还有这些年存下的一点钱跑了。这段时间我在外打工，学费是勉强凑齐了，生活费却成了问题。现在有了这50,000块，大学4年的生活费都有了。到了宿舍，我才发现我和周野住在同一间宿舍。想到书里周野因为女主的缘故在宿舍各种讨好他的竹马男主，却被男主冷嘲热讽，一口一句：“你看不起我，我虽然穷，但我有手有脚，用不着你的施舍。”说是这么说，他最后都会勉强收下。近水楼台先得月，我握了握拳头，既然男主不喜欢，那这种烦恼就让我来承受吧。我真的好善良，我哭死。想到未来的美好生活，我不由得笑出了声。周野感到奇怪：“你笑什么？”我真诚地道：“一想到大学这4年我都将和人帅心善的大少爷一起度过，我实在是太高兴了。”周野摆了摆手：“我也没你说的那么好，还有叫我野哥就行了。”他注意到我单薄的行李，有些惊讶：“你就拿这些来报道？”我的东西很简单，就只有2身衣服一双鞋子，至于日用品，我是打算等会儿去超市买的。这是我全部的家当。周野皱了皱眉头，二话不说抓着我的手往外走去：“我带你去采购，本少爷不允许自己的跟班穿得这么寒碜。”我没有半点抵触，就接受自己成为了周野跟班的事实。跟班好啊，我记得书里周野对自己的跟班可大方了，就是那个跟班和男女主一样有着过强的自尊心，认为周野对他的好都是在施舍他，最后他还背刺了周野。这一次这样的事情将不会上演。到了商场，周野带着我直奔服装区：“这件你穿很帅，包起来。”“那件也合适你，也包起来。”“还有这件替手级，达成内是怕迟奔会忘。”立M到了商场，周野带着我直奔服装区：“这件你穿很帅，包起来。”“那件也合适你，也包起来。”
还有这件，我看了看衣服上面的标签价格，倒吸了一口凉气。随随便便一件衣服都抵得上我好几个月生活费了。我制止，太贵了，学校后接的衣服就挺好的。周爷摆了摆手，别替本少爷省钱，本少爷最不缺的就是钱，他真的，我哭死。不过半个小时，我手上就多了满满当当的大包小包。要不是我实在拿不下，周爷还想再给我买一波。行了，暂时就先这样吧，周爷意犹未尽道。等经过高奢店，他又停下了脚步。孟成，你有没有觉得脖子上手上都缺点什么？我猜到了他要做什么。摇摇头，野哥，我这样就挺好的。不行，本少爷不允许自己的小跟班打扮得这么朴素。别人看不起你就是看不起我，懂？我不懂，我只知道好像有泼天的富贵要降临到我头上了。等再次从高奢店出来时，我脖子上多了一条大金链子，手上多了一块劳力士，就连腰上的皮带都是爱马仕的。后来我觉得学生带这些太高调了，在进校门前又默默把它们摘了。到了宿舍，其他四个室友都已经到齐了，书里的男主陆周也在其中。陆周一见到我手里的大包小包，就对着周野皱起了眉头。周野，你是不是太过分了？孟成是你的同学，不是你的下人，你这样使唤他，让他替你拎这么多大包小包，太不尊重人了。你误会了，我正要解释，陆周打断了我的话。孟成，你不用替他说好话，他是什么人我最清楚。他这样的人仗着有几个臭钱就仰头用鼻子看人，在他的字典里从来就没有尊重两个字。周野这人什么都好，就是受不得鸡。被误会他也不解释，直接道，我又没使唤你，你在狗叫什么呀？其他几个室友满脸不赞同，够了，大家都是室友，你说话那么难听做什么？陆周这个时候又来做好人，无奈地叹了口气，算了，我相信周野对我没恶意的。你们别为了我伤了和气。周野快气死了，又要开口，我连忙赶在他说话前开口，够了，陆周，就你有嘴巴巴的没完没了。这些衣服鞋子不是野哥的，都是我的。陆周哑然，什么？不可能，你那么穷怎么可能买得起这些衣服？我穷怎么了？我穷吃你家大米了吗？你说野哥不尊重人，我看你才不尊重人吧，他可从来没嫌弃过我穷。你觉得我是偷了抢了别人的钱，还是被人包养了所以才买得起衣服？陆周，大家都是同学，第一次见面你怎么能这么恶意揣测我？我爸妈还说城里人都很有素质，不会看不起我们乡下人，没想到我得了我那便宜妈的真髓，先诉苦把调子起高了，再沉默不语，一脸受伤地看着陆周，一副受了天大委屈的模样。装小可怜是吧？谁不会呢？果然其他几个室友看向陆周的目光中多了些不满。陆周连忙开口，我没看不起你，我家条件也很一般，我下了结论，我懂了，那你就是仇富。看周野条件好，故意抹黑他。不是，以前周野真的是，实际上书中的陆周就是看不得周野好，其中有他害怕他的青梅被周野抢走的原因，也有他嫉妒周野轻而易举就过上了自己想要的生活，所以他总是有意无意地针对周野。我打断了他的话，我不管以前，我只相信自己看到的。野哥人帅心善，看我带的衣服少非要给我买衣服，我说买便宜的就行，他不要，专门挑贵的买。你要是再敢当着我的面说我野哥的坏话，就别怪我不客气。我狠狠地瞪着他，一副要为了周野与全世界为敌的模样。在室友们眼里，我这样子一点都不无理取闹，相反还显得很有义气。陆周张了张嘴想说些什么，却发现根本说不过我。他低声对周野说了句对不起，就推开门跑出了寝室，一副受尽委屈的模样。事后周野感动极了，又给我塞了一张卡，里面一共有10万。这还是我第一次看到陆周吃瘪，太爽了。我拿着那张沉甸甸的银行卡也感动极了。周野心情很好，晚上请室友们去吃了烤肉。他带我们来的是网红店，价格昂贵，身为学生党平时很难有机会来这样的店。室友们吃之前拍了许多照片晒朋友圈，是谁一开学就遇到神仙室友请客吃大餐？原来是我呀，底下都是点赞和羡慕的，大家的气氛其乐融融。
不同于书中，开学第一天，周也就被男主扣上了嚣张跋扈、看不起人的大帽子，室友都对他敬而远之。吃得差不多，几个室友去了洗手间。就在这时，女主苏萱萱拉着她心爱的竹马路周过来了。苏萱萱气势汹汹：“周也够了，是我不接受你的示好，你有什么事冲我来就行。你迁怒陆周做什么？”周爷本来看到苏萱萱过来还挺开心，见到苏萱萱质问他，周爷瞬间像吃了炸药一样对陆周发火：“你这个死绿茶，又挑拨离间我和苏萱萱的关系。”陆周倒退了一步，像是被吓到了，他垂着眸低声道：“周爷，我没有，是萱萱妹妹心疼我，看到你请了室友吃饭没叫上我，以为你故意孤立我。”他又朝苏萱萱摇摇头：“萱萱妹妹，我没事的。像我这样家境贫寒的人，本来就不配和周爷这样的大少爷一起吃饭，他不叫我，我不怪他。”苏萱萱看到后心疼极了：“周爷，你瞧瞧陆周多善良，你这样侮辱他，他还在为你说话。”周爷有些难受，声音闷闷的：“我没有侮辱他。”苏萱萱眸色黑沉：“还敢狡辩，你是什么样的人我最清楚，现在立刻马上向陆周道歉。我高傲如周爷，只要他一碰到女主，就像是失了智一样，卑微到了极点。这一次我可不会给苏萱萱这样的机会。”我轻轻撞了撞他的肩膀，示意他一切由我。“道什么歉？之前野哥让我邀请陆周过来吃饭，是他自己不来，关我们野哥什么事？”陆周错愕：“你什么时候邀请过我了？”我不紧不慢的直接放出了通话录音。录音里我刚开口说了句：“陆周，野哥想让你……”电话那头的陆周就打断了我的话：“周野的走狗，别来烦我。”说完他就挂了电话。听到了吗？野哥确实让我邀请了陆周，是陆周没有素质挂了我的电话，还骂我是走狗。我深知男主的性格，一个大男人敏感脆弱，还爱卖惨，挑拨离间周野和女主的关系。当周野请室友们吃饭没叫上他的时候，我就知道陆周会闹上这一出，所以我早早做了准备。听到这录音，苏萱萱的脸色和缓了许多，看向陆周的目光中多了些责备。陆周脸色发白，张了张嘴，又要开始甩锅。变故发生在一瞬间，刚刚被陆周那么冤枉都忍住怒气的周野，在这一瞬间暴怒了。他冲到陆周面前，对着他就是一拳：“你这个混蛋，平日里在萱萱妹妹面前搬弄是非也就算了，怎么还敢欺负我的小弟孟成？孟成哪里得罪你了？”苏萱萱连忙去抓周爷的手，我反手推了他一把：“我不准你动大少爷一根毫毛。”他没有站稳，摔了个大屁股墩子，场面乱成了一锅粥。最后是服务生及时拦住了我们，望着鼻青脸肿的男主，还有摔得走路一瘸一拐的女主，再看看我和周爷，除了衣服多了些皱褶，没有一点损伤。这一战我和周爷大胜，我骄傲地挺起了胸膛。早就看女主苏萱萱不顺眼了，创业成功全靠周野支持，后来却害得周野家公司破产，家破人亡。他还说什么周野拿钱砸他的日子让他感觉屈辱，现在女主不会觉得屈辱了。我是绝对不会让周野再给女主砸一分钱的，这份屈辱就由我为他受着吧。几个室友正好从洗手间回来，看到男女主的惨状大惊：“怎么回事？”我耸了耸肩：“还能怎么回事？因为野哥叫我们吃饭的时候没带上陆周，陆周就带上他的青梅来找野哥麻烦呢。”室友微微瞪大眼睛：“陆周脸皮怎么这么厚？野哥爱请谁吃饭就请谁吃饭，他管得着吗？他这行为和讨饭有什么区别？”有区别，人家乞丐讨饭的时候态度可不会这么蛮横。小声点，人家陆周还在呢，有什么好小声的？他有脸做，我还不能说上两句了。因为周也豪气地请几个室友吃了大餐，大家对他的印象都不错，更别说陆周做的事情实在是过分，几个室友的心不知不觉就偏向了周也。感受到众人鄙夷的目光，男女主的脸一阵青一阵白，身为男女主，他们的自尊心都强得过分，受不得半点刺激。苏萱萱黑着一张脸：“谁说我们是来讨饭的？我们又不是乞丐，一顿饭而已，我们怎么可能吃不起？”说着他就强硬地拉着陆周的手在旁边的桌子上坐了下来。这家网红店的菜单上面都没有价格，菜都是按照时令价来的，得问服务员才知道这菜是什么价格。苏萱萱生怕被人嫌弃小家子气，
没问价格，随便点了几道。点完之后，他故作大方地问陆周，你有什么想吃的？不用替我省钱。陆周有些得意，故意瞥了周爷一眼，萱萱妹妹，这样不太好吧？你都没请过周爷吃饭，他看到你对我这么好，会不高兴的。苏萱萱眉心微蹙，不用管他。周爷握紧了拳头，那模样气得不轻。很快，男女主就笑不出来了。账单出来了，一共是22305。苏萱萱皱着眉，我们就点了五道菜，怎么这么贵？服务员脸上是敬业的微笑。你俩点的是我们空运过来的海鲜和牛，品质一流，价格很合理。陆周笑得有些勉强，我们是学生，能不能优惠点？服务员脸上的笑容淡了些，不能哦。陆周问苏萱萱，萱萱妹妹怎么办啊？换做以前，苏萱萱肯定拿得出这个钱，毕竟周也知道苏萱萱家条件不好，有爱赌博的父亲，重病的奶奶，所以他总是找各种由头给苏萱萱送钱。但我这个穷鬼横插一脚，从周爷手中要走了苏萱萱丢在地上的银行卡。苏萱萱现在拿得出钱才怪呢。周爷这人一见到苏萱萱遇到难处就心疼上了，想要替他把这钱付了。我拦住了他，野哥，你千万别这样做。你仔细想想，他什么时候最讨厌你？居然是我给他送钱的时候。周爷无法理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他自尊心强，每次你接济他，他都觉得你这是在羞辱他，没本事，他只能靠你的帮助才活下去。周也豁然开朗，我懂了，从今天开始我会好好尊重他的。像是为了验证我的话，苏萱萱一看到周也手里那张银行卡冷声道，周也，这是我的事，你别来插手。周也把我的话听了进去，生怕苏萱萱误会，丢下一句我不会，我知道萱萱妹妹最棒了，拉上我就跑了，好像后面有什么洪水猛兽在追。苏萱萱愣住了，陆周更是直接道，这一次周爷怎么真走了？他看着长长的账单慌了，萱萱妹妹怎么办？我们两个穷学生哪里筹得到20000块啊？苏萱萱勉强镇定下来，会有办法的，没了周爷我们也能过得很好。我回头瞥了他们一眼，女主最好一直这么有骨气。书中女主口口声声说没了周爷的帮助她照样能成功，我倒要看看周爷真这么做了，他还能不能成为众人艳羡的优秀女企业家。周爷打了出租车带我们回了学校，很顺手的他把刚刚要替女主付餐费的那张银行卡塞到了我的手里。孟成，你今天可帮了我大忙，不但帮我反击了陆周这个男绿茶，还帮我搞清楚了萱萱妹妹讨厌我的原因，这是谢礼。我发现了，每次男女主一倒霉，我的运气就会变好，这算不算也是一种能量守恒定律？我太喜欢这一条定律了。周也又问我，你怎么知道陆周会闹这一出，还瞒着我提前邀请了他来这次聚餐？我猜的，为了以防万一打了那通电话。他感慨，遇到你这么个为我考虑的小弟可真好啊。不，从此刻开始你就是我的朋友了。我想到包里那几张银行卡，遇到周爷也是我天大的福气啊。野哥，你喜欢苏萱萱什么？这是我最百思不得其解的问题。这苏萱萱除了脸长得好看，其他看起来一无是处。他就过我，周也说高一开学那天他跟家里人吵架，心情糟糕，过马路的时候心不在焉，差点被车撞了，是苏萱萱拉开了他，然后我就对他一见钟情了，对他各种穷追猛打，可惜他不吃我那一套。直到你今天提醒我之后，我才发现我追萱萱妹妹用错了方法。孟成，你再给我一些和苏萱萱相处的建议呗。我微微一笑，好啊。到了校门口，周也看到这么晚了还有佝偻着背的老奶奶在卖水果，他全买了。周也其实是个很善良的人，倒霉就倒霉在遇到了男女主。他俩是书中的男女主，是世界的中心，所有跟他们作对的人就成了炮灰，不会有好下场。周也改变了我这个贫穷路人甲的命运，我也想改变他的命运。善良如周也不该是这个下场。我们回了宿舍没多久，陆周也回来了，他也知道今天走了一步臭棋，抹黑周也不成，还让室友们疏远了他，这样下去是不行的。因此他一回到宿舍就跑到了周也面前，向他深深鞠了一躬，周也，真的对不起，是我误会你了，我还以为你叫孟成他们吃饭的时候是故意没叫上我，要孤立我，所以我才带着萱萱妹妹找上你。
我也不想这么敏感过激的，我只是太害怕受到伤害了。我爸在我很小的时候就不在了，是我妈一个人把我拉扯大的。我那些同学们都骂我是没爸的孩子，不跟没爸的孩子玩，各种孤立欺负我。后来萱萱妹妹转来了我的学校，骂了他们一顿，日子才好过一些。说到往事，她神情痛苦，隐忍地握紧了拳头。几个室友听到陆周的解释，顿时对她没了意见，还开始反思刚刚对她的脸色是不是太臭了些。他们安慰陆周，既然是误会，解开就好了。陆周感激地朝他们一笑，又看向周野，周野，你会原谅我吗？周野在陆周身上吃了许多亏，也知道他喜欢卖惨示弱，让别人都站在他那一边，会原谅他才怪。以他的个性，他高低地嘲讽陆周两句，诸如你别装了，你是什么人我最清楚，你道德绑架不了我。这样一来，室友会愈发同情陆周，心里也会对周野产生别的想法，陆周的目的也就达到了。我自然不会给陆周这个机会，直接道，陆周，其实我还挺羡慕你的。什么？你有爱你的母亲，还有护着你的萱萱妹妹。你不知道，我爸爱赌，欠了一屁股债，我妈受不了，早早改嫁了。我在学校被人欺负陷害，也没人护着。高考一毕业，我爸就要把我卖给富婆换钱。幸好我提前察觉，逃了出来，打了两个月工，凑够了学费。又很幸运地碰到了野哥，再也不用愁生活费。听着我平静的讲述，室友们都有些不好受。卖惨是吧，他能惨得过我？有我在的一天，他就别想着靠卖惨达到自己的目的了。当然我的目的不是这个。我一把抓住了陆周的头发。陆周惊呼，孟成，你干什么？陆周，我吃了不少苦，像你这种人我也见多了。你要是真性子敏感，就不会把伤疤揭开给别人看，让别人用异样的目光看你。你就是吃定了我们野哥是真性情，敢爱敢恨，不会原谅你，你才卖惨，搞得好像野哥不原谅你是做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一样。野哥是我遇到过最好的人，你要是再敢使这些阴招，就别怪我不客气，知道吗？几个室友如梦初醒。陆周的脸色刹那间变得惨白，又慌忙摇了摇头，兄弟，你误会了，我真的没有那么多想法。我冷笑，到底有没有你自己心里清楚，有我在。陆周暂时也不敢耍花招了，他垂头丧气回到了自己的座位上。怎么脱身的？周野虽然讨厌陆周，但无法抗拒有关苏萱萱的一切事情。陆周说，苏萱萱和他最后狼狈地刷了各自的信用卡，才付清了那餐昂贵奢侈的饭。陆周表示他自己会帮苏萱萱分担一半债务，毕竟如果不是苏萱萱主动为他出头，也不会欠下那么多钱。陆周主动提起这些，压根不是为了满足周野的好奇心，他纯粹是把周野当冤大头了，想让周野帮他们把钱还了。所以他说着说着就开始心疼苏萱萱。他好不容易考上大学，就欠下了这么大一笔债，以后为了还债还要打好几份工，太辛苦了。他只是一个学生啊，身上不该有这么重的担子。他说了半天，却见周野低头打着游戏，没有伸手解围的意思。陆周不太沉得住气，周野，你没听到我说什么吗？听到了呀，你说萱萱妹妹欠了10000多。你放心，我不会帮她还一分钱的。我相信萱萱妹妹那么优秀，肯定能轻轻松松赚到钱，就把钱还了。显而易见，周野把我在路上说的话给听了进去。那些话的中心思想只有一个，一分钱也不给苏萱萱花，主打信任与肯定。陆周一噎，萱萱妹妹还是个学生，你是不是太相信她的能力了？周野认真道，是你说的吗？莫欺少年穷。我当时没听进去，现在想想可太有道理了。我给萱萱妹妹钱，不就是看不起她？不，我不能这么做，我这是在拿钱羞辱她。我相信以萱萱妹妹的能力，别说10000的债，就是10000的债，她也能轻松搞定。陆周还不甘心，你这么有钱，其实你少买一辆车一块表，就能轻松帮她脱离眼前的困境的。你不想让萱萱妹妹感谢你吗？周也无语地瞥了她一眼，陆周，你看我像个傻子吗？我哪次帮萱萱妹妹得到一句感谢了？我是绝对不会给萱萱妹妹再花一分钱了，这样只会把她推得越来越远，我也绝对不会再中了你的挑拨离间之计了。爱一个人就要相信她，萱萱妹妹是最棒的。我欣慰地点点头，没错，多夸苏萱萱就行了，反正夸人不用花钱，
至于给他花钱就不必了。陆舟想吐血，他总算知道什么叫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了。陆舟又觉得不对，莫欺少年穷这样的话他跟周野说了无数遍，没道理的，这一次周野就听进去了。他似乎意识到了什么，怨毒的目光落在了我身上，我的心里毛毛的，毕竟被男女主惦记上可不是什么好事。出乎意料的，正式开学后，陆舟在寝室还算安分，大概是为了还钱在忙着打工吧，没空搞幺蛾子。这期间周野凭着兴趣参加了不少社团，没了陆舟的从中作梗，周野在社团混得如鱼得水。有好几次周野都忍不住去找苏萱萱，可以想到我劝过他的话他忍住了。如今苏萱萱打工的模样肯定是不愿意被周野看到的，所以书中女主开学没多久就开始潇洒创业的剧情迟迟没有上演，她至少也得再打半年工。每天跑图书馆学习试图拿下奖学金的我，倒是遇到了书中苏萱萱的创业伙伴许慧。许慧比苏萱萱高了两届，很聪慧上进的一个人，大三就想着创业赚钱了。可惜他的创业企划书做得再怎么完美，个人能力再怎么强，都没人给他投资。书中许慧得知周野家里有钱，就拜托和周野关系好的苏萱萱能不能牵线搭桥。苏萱萱看到了许慧的潜力，他没找周野，自己用周野给的钱投资了许慧的公司，成为了他的合伙人。许慧是个商业天才，很快就创业成功了。身为许慧合伙人的苏萱萱也靠着这家公司成为了商业新贵。这一次许慧找上我，想要我说服周野投资他的公司。毕竟周野对这种事不感兴趣，但他跟我关系最好，也听得进去我的话。一得知他的身份，我就连忙拉着许慧找到了周野。周野问我，大学霸你觉得靠谱吗？我点点头，这可太靠谱了，我也准备支持许同学创业呢。那就投，周野爽快答应。就这样我和周野最后一起投资了许慧的公司。苏萱萱没了许慧这个商业天才的帮助，我相信即使他以后想创业也很难成功，更别说把周野家的公司打压到破产了。平静的日子没过多久，这天我从食堂回来就看到我住的寝室里外都是人，我挤不进去，只看到陆周正一脸愤怒地在朝苏萱萱控诉。我工资刚到手，准备明天把信用卡给还了，结果书桌里的钱就不翼而飞了。那个时候大家都去参加社团活动了，就只有孟成一个人在寝室，我眉心一跳。我说陆周最近怎么这么安分，原来是在这里等着我呢。苏萱萱沉着一张脸，周野你让孟成把钱还回来，我们可以不追究这件事。周野快气死了，你说是孟成拿的就是孟成拿的，你有证据吗？你这样血口喷人我可以告你诽谤的，陆舟劝道。萱萱妹妹算了吧，孟成家条件确实不好，听说他以前住的是茅草房，一年也吃不上几回肉，学费都是他自己赚的，他应该是急用才会不得已做出这种事来。同学们听到他这话看向我的目光中多了些异样。周野你别看不起人，有我在孟成还会缺那三八两枣吗？陆周亦有所指，周野所以他为什么还要这样针对我？苏萱萱想到了什么，眸色锐利盯着周野。周野是你指使的对不对？孟成就是你的狗腿子，就听你的话，你看不惯我和陆周走得近，所以就让孟成偷了他的钱，让他的生活不得安生。周野你太让我失望了，你他妈给我住嘴。周野气得胸膛起伏的厉害，看向他的目光中是从未有过的冷淡。苏萱萱不可置信，你吼我？我吼的就是你。苏萱萱你怎么会变得这么自以为是，没有证据就污蔑一个努力生活的人？你以前不是这样的，是个很热心肠的人。周野一脸失望地看着苏萱萱，或许你本来就是个自以为是人，因为你救过我，所以我对你有了滤镜。周野是个很讲义气的人，他为了所谓的爱情在苏萱萱面前失去了理智，可碰到有关我的事情他又变得清醒起来。那一瞬间苏萱萱有些慌，她的心空落落的，她感觉自己好像失去了什么重要的东西。我本来快挤进去了，看到周野这举动停下了脚步。如果周野能借此机会彻底看清苏萱萱的真面目，
从而远离他，远离他带来的各种不幸，那也不错。陆舟看到苏萱萱神情受伤，有些心疼，萱萱妹妹，你没事吧？我没事，苏萱萱声音温柔。陆舟站在苏萱萱面前，周爷，就算你被萱萱妹妹说中了，恼羞成怒，也不该吼她，她是无辜的。被陆舟这么一带节奏，围观同学的眼里满是不赞同。这周爷看着好嚣张，像是会指使孟成干出那种事的人。陆舟我是知道的，温柔善良，不会平白无故冤枉别人的。今天周爷必须向苏萱萱和陆舟道歉，只有我们寝室的几个室友还站在周爷这一边，说肯定是有什么误会。在这样的谴责声中，周爷给了陆舟一拳。陆舟痛苦地捂着眼睛，你怎么还敢打我？周爷冷哼，既然大家都说我嚣张跋扈，不给你点颜色瞧瞧，我岂不是白背了这个名头？说着他又给陆舟一拳。我只能说干得漂亮。陆舟无比生气，可为了维持他好好先生的人设，隐忍地握紧了拳头，没有反击。苏萱萱心疼坏了，周爷你闹够了没有？这句话该我问你俩才对。周爷冷眼看着苏萱萱，再也没了昔日的情意绵绵。我的心落了地，走到了周爷身边。陆舟看到我模样变得无比卑微，孟成，你把钱还给我好不好？我妈一个人把我拉着长大，很不容易的，我努力打工赚钱，就是为了让我妈不那么累。说着她就要跪下来求我，被苏萱萱拦住了。她嘴里还在嚷嚷，求求你了，那5000块钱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看到她这卑微的作态，围观的群众纷纷为她打抱不平。孟成，你要是还有点良心，就把钱还给人家。你们对她客气什么？要我说就报警啊，就是再把这件事上报给学校，怎么也得让她吃个处分。我也懒得跟这些人打嘴炮，直接在学校贴吧上发了段视频。我在学校贴吧上发了段视频能证明我的清白，你们自己去看吧。身为年轻人，手机就是自己的外界器官。大家纷纷拿出了手机，点开了我发的视频。视频里陆舟站在楼梯间的消防栓前，他谨慎地观望四周，没看到人，就从包里拿出了一沓钱放到了纸袋子里，最后他把它放到了消防栓后面。视频上面有拍摄日期，正是今天。卧槽，这么说这都是陆舟自导自演的，这样的人也太可怕了吧。要是没这个视频，周野和孟成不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吗？话说回来，孟成哪里来的视频？我淡淡道，是好心人发我的，大概也看不下去我和野哥这样善良的人被冤枉吧。这视频其实是我自己拍的。我记得书中陆舟为了彻底搞臭周野的名声，陷害周野，偷了他勤工俭学赚的钱。周野是个嘴笨的，脾气又火爆，中了他的陷阱。因为这件事，周野被同学孤立，还吃了处分。未雨绸缪，我偷偷在那个楼梯间安装了监控。我们的宿舍楼装了电梯，我住的宿舍楼层又高，大家都是能走电梯就绝不走楼梯的人，平日里根本没人会去那里，也不用担心侵犯到别人的隐私，这也是陆舟大胆把钱藏在那里的原因。此时此刻，陆舟的脸色难看极了，他抓着苏萱萱的手，就像是抓到了救命稻草，手足无措道，萱萱妹妹，不是这样，我不记得我做了这件事，我也没想着陷害周野他们，一定是我最近白天上班，晚上工作太累了，我浑浑噩噩的，自己做了什么事自己都不知道。这一回围观同学们可不买陆舟的账了。哟，还委屈上被冤枉的周野和孟成都没委屈，你委屈个什么鬼？还不懂吗？这死男绿茶卖惨博同情呢，跟这种男的住一栋楼可真晦气，毕竟是朝夕相处的竹马，苏萱萱当然不会置之不理。陆舟不是这样的人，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同学们嘲讽。啊呸，陆舟咬着周野和孟成不放的时候，你怎么不说有误会？这姐们自信着呢，还大言不惭地说周野是为了他跟陆舟争风吃醋，所以唆使孟成使坏呢。笑死，周野一个高富帅看上他什么呀？普通又自信吗？但凡少吃几粒花生米都说不出这种话来。我看陆舟和苏萱萱就挺配的，一个死绿茶，一个普信女，这两个就锁死吧，别祸害人家高富帅了。这下好了，苏萱萱的脸黑得跟锅底似的。以往这个时候，周也就该为苏萱萱说好话了。此时此刻，他紧抿着唇，什么都没说，我就知道他应该是放下了。
倒是苏萱萱瞥了周野一眼，看到他无动于衷，那张脸更黑了。苏萱萱和陆周都是要面子的人，受不了同学们的冷嘲热讽，狼狈地推开人群往外走去。等一等，周野突然出声叫住了他们。苏萱萱还以为周野终究放不下他，脸色稍缓，转过了身，就听到他说，你们两个别以为这事就这么结束了，周家有最好的律师团，你们这一次造谣诽谤我和孟成，就等着收律师函吧。闻言，苏萱萱脸色一白，她看向周野，周野，你以前不是这样的。他又瞪了我一眼，是不是他挑拨是非？你才……周野听不下去了，不关孟成什么事，以前是我脑子里进水了才会看上你，现在我清醒了，像你这种自以为是又没脑子的人没有一点配得上我，所以赶紧滚出我的世界吧。苏萱萱的脸色已经不能用难看来形容了，她深深地看了他一眼，你记住你今天说的话，不要以后又不知廉耻地来找我求我理你，你放心，下辈子都不可能。说着，周野摔上了门。孟成，对不起。周野又一脸歉意，陆周完全就是冲我来的，你算是受到我的牵连了。我笑着道，没关系，误会不是澄清了吗？陆周没达到他的目的，反倒偷鸡不成蚀把米，相信这件事之后他再怎么作妖也没用了，大家都知道他的为人，不会再相信他的鬼话了。那是因为你拿出了那段视频，说真的，你简直就是陆周克星。周野搭着我的肩膀，当然也是我的福星。我问，你现在对苏萱萱真的没兴趣了吗？周野点点头，我现在想到苏萱萱的种种行为都觉得下头，我有些搞不懂以前的自己怎么会觉得苏萱萱人很好，没有尊严的疯狂舔她，大概是因为原著的影响吧。说着，周野给了我一张银行卡，孟成，这张卡你收着，如今我算是明白了一个道理，给女人花钱倒霉一辈子，给兄弟花钱幸运一辈子，这能量守恒定律它又来了。周野为了庆祝自己摆脱恋爱脑，也为了感谢我们寝室其他人都坚定不移地站在他那一边，请我们去附近爆火的西餐厅吃了饭。出门的时候，我们听到还有同学在讨论，陆周藏在消防栓后面的钱不见了，他的脸白得像鬼一样，活该，谁让他把钱藏在那儿了。确实，偷鸡不成蚀把米，这叫什么？人在做天在看吗？陆周那钱是我拿的，既然他要陷害我们，怎么也得付出点实质性的代价。那钱我也没自己花，替他捐了出去，也算是给他积点德了。这件事之后，陆周就搬出了我们寝室，搬去了隔壁，那边正好还有一个空床位，隔壁寝室的人都直呼晦气。陆周没了书中的好人缘，成了被孤立的那个人。周家的律师团果然不是吃素的，在他们的运作下，陆周和苏萱萱诽谤我的事实成立，他们公开在社交账号上写了封800字的手写信给我道了歉，又赔了我精神损失费，这两个人也算成了学校的名人，走在路上都会被人指指点点。我以为这件事之后周野和男女主不会再有联系，没想到苏萱萱脸皮那么厚，周野不去找他，他反而主动找上了门。这天我和周野正在食堂吃饭，苏萱萱走了过来，语气还有些倨傲，周野，我们谈谈。周野翻了个白眼，我们没什么好谈的，赶紧从我眼前滚开，看到你我就没食欲。出乎意料的，苏萱萱忍了下来，周野，你这一次是你赢了。他用一种施舍的语气道，我愿意跟你交往，只要你帮我渡过难关。原来没了周野给的那些钱，苏萱萱还不起家中父亲的赌债，也付不起奶奶的医药费，生活十分窘迫，所以她破天荒地找上了周野，这个行走的 ATM 机。周野有些无语，你脑子有病吧，跟我交往，你配吗你？周野，你前阵子对我各种打压，不依不饶，不就是还在意我，想让我先低头吗？苏萱萱微微皱眉，我已经主动过来找你了，你还想怎么样？周野毫不留情地道，我想让你滚出我的世界。你认真的？苏萱萱不耐道，周野，你拿桥也要有个度，真惹怒了我，我可不会再回头看你一眼。我当然是认真的，你赶紧生气，赶紧滚吧。认识你绝对是我这辈子最晦气的事情。苏萱萱自尊心很强，周野话都说得那么难听，他也待不下去了，他丢下一句你别后悔，就转身离开了。遇到苏萱萱，周野也吃不下饭了，他直呼晦气，
今天出门应该看看黄历的。确实该看看黄历。这不，他一到寝室门口就看到陆周在等他。周爷，我愿意把萱萱妹妹让给你，只要你肯伸出援手帮助萱萱妹妹渡过难关。陆周一副为了苏萱萱忍辱负重的模样。不不不，你们俩是绝配，就该锁死，可别让苏萱萱来祸害我。周爷简直是避之不及。我都肯把萱萱妹妹让给你了，你还想让我怎么样？陆周很不解。周爷很无语，你们一个两个都有病吧？苏萱萱是什么人见人爱的人民币吗？在我眼里她就是个垃圾，我又不是垃圾回收站，什么垃圾都收。陆周错愕，你真不喜欢萱萱妹妹了？周爷认真的点头，所以别再来烦我了。在陆周的错愕目光中，周爷关上门。周爷没想到他话都说绝了，苏萱萱和陆周还没有死心。许慧的公司很快就盈利了，年底的时候我获得了一大笔分红，我心里明白，有了许慧公司的股份，我这辈子吃喝是不用愁了。我的日子能过得这么顺遂，多亏了周爷。求此，我特地请周爷吃了一顿饭，又斥巨资送了辆他喜欢的车。周爷替我心疼起了钱。兄弟，你说你请我吃饭就行了，干嘛还浪费钱给我买车？我笑着道，因为哥们你值得。和周爷朝夕相处了那么久，我早就将他当做了好朋友。兄弟之间当然不能是他单方面付出。这一顿饭我和周爷吃的都很愉快，直到我们散步回学校的时候，突然冒出了几个小混混朝我们步步紧逼。还没等他们对我们动手，周爷家藏在暗处的保镖就把他们制服了。像周爷这样的豪门，家中父母担心儿女会被绑架，外出都是有保镖跟着的。几个小混混一看情况不对，碰上硬茬了。还没等保镖发问，他们就一五一十都交代了，是苏萱萱交代他们这么干的。苏萱萱说他们只要吓唬吓唬周爷就行了，过一会儿他就会喊他报警了，警察来了之类的话来帮他解围。当初周爷会爱上苏萱萱，就是因为他在差点被车撞时，苏萱萱及时拉开了他。苏萱萱大概是想如法炮制，让周爷再次爱上他，这样一来周爷就会像以前一样主动给他送钱了，他的目的注定要落空了。我的眼睛可不瞎，怎么还会看得上他这种人？周爷在不远处看到了苏萱萱还有陆周，叮嘱几个保镖给我狠狠地教训他们，看他们还敢不敢算计我。没问题，苏萱萱和陆周在周爷这边吃了个大亏，他俩也不敢找周爷算账，一是他俩理亏，二是他俩确实打不过。大概是苏萱萱和陆周认清了自己在周爷面前讨不到什么便宜，他俩没再厚着脸皮再来找他。再次听到苏萱萱的消息是在一年后，苏萱萱受了他那赌棍父亲的影响，最后迷上了网络赌博。他先是赢了不少钱，有这样的好事，他毫不犹豫地拉上了竹马陆周一起。后来他再赌就再也没赢过钱，和陆周两个人欠了一屁股债。他们为了躲追债的连学也不上了。这期间苏萱萱还厚着脸皮打了电话给周爷，问他能不能借他点钱，周爷没回，直接把他给拉黑了。再后来周爷又收到了陆周发来的短信，我和萱萱妹妹找到发财的路子了，要出国创业了，你等着瞧吧，等我们创业成功，会把曾经看不起我们的你狠狠踩在脚下。周爷有些无语，他都和那段过去说再见了，苏萱萱和陆周怎么还阴魂不散啊？一开始我还担心苏萱萱创业成功会像书里的剧情一样把周爷家的公司搞破产，害他家破人亡。后来我听说苏萱萱和陆周去的是缅甸，我突然就不担心了。五年后许慧成了商业巨鳄，我因为当初和周爷一起投资了他的公司，也算成了有钱人，不愁吃也不愁喝。至于周爷，远离了书中男女主后顺利继承家业，日子过得很潇洒。就在前两天他还约我去国外度假，当然不是缅甸，我欣然答应，我们都有了一个美好的未来。好了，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谢谢大家。